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持续锁定屏东美食 APP 节目，跟着我们的镜头一块去吃遍屏东美食。在恒春巷弄内有家餐馆，业者以丰富的料理经验，推出了干烧虾、嫩煎鸭胸等独具特色的套餐，吸引了不少饕客上门品尝。身兼乐团吉他手的这个业者哦，他在空闲的时刻非常喜欢表演以及创作。业者说，做料理跟创作音乐是具有相同的职人精神，希望把最好的作品呈现给大家。大火快炒鲜虾及色彩缤纷的蔬菜，加进点绍兴酒，使得料理的香气更加迷人。虾子的分量给得很足够，业者说少赚一点没关系，客人吃得满意最重要。这道干烧白虾饭，这个是我自己本身也很喜欢的一道料理。我自己很喜欢吃虾子啊，如果跟我一样喜欢吃虾子的人，他来吃一道菜，里面只有可能五只六只，哇，动辄可能要好几百这样。然后我是觉得，我希望说我喜欢什么菜，我想跟你分享，而且要大量的分享这样。所以我就想说把虾子的部分增量这样子。来这边恒春的时候，我会喜欢来这间餐厅的原因是因为老板做菜用得很用心，因为他的料理都是真材实料，他除了可以有独特的风味以外，然后他也有展现他原本那个海鲜的那种最天然最新鲜的状态下。鸭胸切成薄片，听得到酥脆声。业者选用肉质甜嫩的樱桃鸭，以特制香料腌制入味，小火慢煎，吃起来外酥内软。再搭配车城洋葱制成的凉拌菜，这道属于业者的私房料理，没有过多的调味料，吃得到食物的原汁原味。这是我来恒春的时候一定会来这家餐厅吃，然后这鸭胸啊吃起来非常的软嫩，然后老板只有用一点点原始的调味，所以可以吃到原始的那个肉的味道，肉质。然后我觉得非常的 juicy， 非常好吃。业者笑说，年轻时没定性，时常换工作，但也因为这样有机会学到中式西式不同菜系的料理。喜欢音乐的他同时也是一名乐团的吉他手，他觉得做菜与创作音乐具有相同的精神内涵，都是希望把最好的作品呈现给大家。在我观念里面，觉得做菜跟做音乐是一样，就是你可以有很多挥洒的空间的。那所以我喜欢融合式的东西，做菜很像这也是一种创作啦，所以就把不同的食材做一个组合。做音乐创作也是要花很多时间，就才能累积出好的作品这样。对，哎呀，那希望来的朋友能够一起感受到说，我们是愿意把最好的呈现在你面前。顾客如痴如醉地欣赏业者的创作音乐。这家藏在恒春巷弄内的小餐馆，有各式的料理，也有迷人的音乐。业者说，希望让每个造访的顾客能有像回家吃饭的温馨感。屏东新闻施欣婷、刘建荣采访报道。好，有机会到恒春来，或许可以来品尝一下这一家餐馆的独特料理，感受一下音乐人创作料理的职人精神。继续来吃台湾的国民美食霸丸。说到霸丸，大家都知道中北部的霸丸是偏好这个炸的口味，而南部的霸丸呢则是以蒸煮的居多。要带您到东港第一市场的霸丸店，这里有一家祖传四代以纯手工特制的香 Q 霸丸，搭配的鲜笋、猪肉以及鲜虾制成美味的虾笋肉圆，在这个当地呢是飘香了80多年，是在地人无人不知晓的特色美味。特选新鲜绞肉、香菇、鲜虾及竹笋等，制作不同的肉圆口味，再淋上特制酱汁、蒜头酱，撒上香菜。这美味的手工霸丸是每个东港人的怀旧滋味。剥开外皮 ，Q 弹有咬劲，里头满满的虾笋及猪肉内馅，新鲜味美，在地传承80多年。我们家从我阿祖开始到我算第四代，至少80几年了。从阿祖以前到现在。
我们家就主打就是霸丸和大肠香肠粉肠，你就是这样传承下来啦。沿传四代的东港市场这家肉圆店跟一般蒸吹的肉圆很不一样，业者除了纯手工制作肉圆外皮，这儿的肉圆都是用炸的，虽然较小但皮薄馅多，滋味相当好。东港霸丸跟屏东是不一样，因为屏东是以蒸的为主，而我们家以炸的，东港的以炸的为主，对。然后我们会偏小一点，因为我们都是纯手工做的，所以跟一般县市又比较起来又不太一样，就是外面可能用碗啊或碟子去做，它的大小会比较大，可是相对它的粉也比较厚，而我们家就是纯手工做，所以比较小，然后皮也比较薄。强调店里贩卖的有两种口味，都会以综合方式呈现给顾客。其中香菇鲜肉以厚实饱满的内馅为主，虾笋则是以瘦肉搭配鲜笋与虾子，口感鲜美，独具特色。虾的它的包的里面，它的肉是切丁，和那个笋也是切丁，然后一只虾，跟一般外面不太一样啊。然后另外一种就是以绞肉为主，就是一团的绞肉这样。鲜味有，然后也会比较有嚼劲。这家美味的老字号肉圆店，许多顾客都是从小吃到大，强调只要想到家乡美食，就会想到这家古早味霸丸。我觉得他们的那个虾水肉丸很特别，很好吃。对，然后就是我觉得每个地方都有地方的特色的美食，就是你就是要吃习惯，你就会觉得啊，你这边家乡的就是最好吃的，到其他家的肉圆你可能都会吃不习惯。我觉得非常厉害，之后可能会是百年老店这样子。这沿传四代的老店，不只有很多年轻一辈是从小吃到大，甚至在年长一点的叔叔阿姨们，也是从年轻吃到现在变成阿嬷了，还要带孙子及儿女来吃，也让店家成为特别的返乡怀旧场所。这家其实我们从小就已经吃到大了啦，那其实他的东西都在地知道的都会还蛮推荐的，他已经超过一家子了。那现在的店要撑到这么久，其实都很少很难了，因为现在年轻人都越来越不想回家接家业嘛，都想自己外面闯闯。那其实他们家就是一直有回来在承接，其实我觉得还蛮不错的，希望这个味道不要不见。以前细人较进拢，那个拢感觉在看啦，啊，是啊，那袂歹哈。古早味的手工肉圆店现在传承到第四代，青年级的王成章强调，选择传承家业除了是对传承古早味的使命感，也期盼不辜负祖父传下来的好手艺，让更多人认识这充满人情味的道地小吃，品味东港特色，因此无论多辛苦都要保留这传统的美味。又看到客人来，就尤其是哦，阿公阿嬷爸爸妈妈带着小孩来，他们说哦，这我们以前从小吃到大，让你感受，如果好像你不传承下去，好像有点对不起他们这样。可是你过程不会觉得辛苦？辛苦一定会啊，可是每个工作都是有他辛苦的地点，对啊。啊，你像我们这种传承的老店，辛苦的点就是如何把它保留完整下来吧，至少可能到我应该有机会到百年吧，因为现在起码有80年了啦。目标就是继续延续传承美味的那个原本的味道啊，就是这样。另外，店家的手工切料大肠、香肠及粉肠也是正宗古早味。业者强调，虽然不晓得会不会有第五代、第六代，但至少在他的手中，希望能延传百年，把最好、最古早的滋味完整地保留给东港的每位乡亲，也让到访东港的每一个好朋友都能品尝到专属渔港小镇的东港滋味。屏东新闻，卜怡婷、张志豪采访报道。继续要带您到潮州，这里有一家开业50多年的肉包老店，以古早味肉包闻名。从早期只有简单的3种品项，到现在已经开发出各式各样的创意包子，都很受到欢迎。业者为了要符合时代的潮流，以及配合潮州打造成为百年的观光小镇，也特地把店面改装成日式古朴风，再搭配壁画，成为另类的打卡热点。
古朴的风格以日式驿站方式呈现，一旁还有美丽的壁画彩绘上粉嫩樱花。潮州这家古早味包子店在地开业近一甲子，从老一辈推着包子车到如今重新打造的店面，希望结合潮州打造百年观光小镇，融合在地文化元素，不仅提供美味包子，也让游客有个可以打卡拍照的有趣新选择。我们以前很传统的经验，然后加上现在日新月异，希望有一些不一样的风格，然后再加上现在潮州正在往外推出去，然后我们也配合大家一起努力把潮州行销出去。我们就是做了一些古朴的风格建筑，然后搭配一些壁画，然后希望大家来潮州有吃有玩啊。用糖啊，我没用那个什么糖浆什么的，我用线用这糖弄那个呀，弄这样糖啊，酵母这样下去搅拌的啊，我们都现搅现做这样。强调自家包子坚持传统古早味，一律真材实料。业者表示，从早期只有三种口味，到现在年轻人融入创意思维，陆续研发各种美味，如抹茶、红豆、cheese 等，选择越来越多元。我是讲，这肉包是拢用传统的古早味的啦，啊，大家吃了都拢袂歹吃呢。我就继续讲，囡仔要做，啊，就互伊讲继续去来做安尼。那个。囡仔会较迄个嘛，较少年嘛，伊拢会研发啊。较早我是拢做头的三行尔，白馒头、乌馒头、啊肉包安尼尔。啊，人伊拢个研发，做一寡物件，起司啦、菜包啦、芝麻啦、红豆啊啦，吼，阮这拢销量拢袂歹啦。这美味的包子店不仅是许多潮州乡亲从小吃到大的美味，就连潮州镇长周品全也超爱这个古早滋味，只要有空就会前来买个包子大快朵颐。我们潮州阿明肉包是我们潮州在地的美食哈，因为我们阿明肉包它的外皮 Q 弹哈，还有我们整个内馅很丰富，然后那个口感相当的好。因为我们从小就都在这边买的，那我们从小时候，他家这个店在潮州在我们小时候就很有名了，所以我们就从小吃到大，就习惯就来这边买。连接周边圆环及潮州日式历史建筑文化园区，古朴的装潢搭配古早味肉包，希望能形塑地方观光热点，让来到这里的每一个游客都能在走访中感受属于百年观光小镇的独特魅力。屏东新闻，卜怡婷、张志豪采访报道。新住民料理近来很受到台湾民众的喜爱，接着要带您到南州乡，在三民路上有一家开业十多年的早餐店，老板娘是来自越南的张世桃，她在顾客的要求下卖起了越南河粉，没想到这一碗充满海味又料多实在的河粉一炮而红，成为许多顾客的必点料理，是当地很热门的早午餐。将新鲜的蛤蟆、鲜虾、鱼丸及肉片放进以大骨、鱼骨、洋葱、红萝卜等各式蔬菜熬制的高汤内，再放入充满家乡味的河粉，这碗料多实在的越南河粉立即上桌。在南州从事早餐店十多年的越南媳妇张世桃，由于制作的锅烧面很受欢迎，让顾客兴起想吃越南美食的念头。来，我开早餐店差不多11年多了。哎啊，很多客人就是那个台湾人说啊，你是越南人啊，你可以在家那个一些越南美食啊，我就没有打算这样啊。后来客人一直问我说，你卖那个锅烧一面的那个，你用汤头这样子，就顺便加一个河粉啊，那我先试卖看看。哎啊，后来要卖河粉越多，客人都喜欢，就是我们的口味。特制的家乡菜才刚推出就一炮而红，吸引许多顾客专程来品尝。现在早餐店最热卖的餐点竟然是越南菜，其中以越南河粉最受欢迎。许多顾客强调料多实在 ，CP 值超高，尤其汤头是别的地方吃不到的美味。料多嘛，然后它的汤头真的做得不错，用料然后跟它的汤头，因为其实汤头每个人在做会不一样。它那个汤头。就是我第一次吃的时候，就是还蛮就是合我口味的，就是
不会说因为异国风，然后就不合台湾的口味这样子。对啊。你觉得它的用料呢？用料很实在，料很多。对啊，而且也很便宜。强调越南河粉美味的秘诀，除了汤头外，用料实在也是店家受欢迎的原因。业者每日以市场新鲜采买的海鲜入菜，搭配健康清甜的汤底，滋味相当好。我们用的东西都很实在呀、啊，东西很新鲜呐、啊，哎啊，他们说来我们的去买那个东西都是我们认识的菜市场啊，大家都知道我们用的东西不会随便乱用的啦。哎啊，买东西我们是都是当天买的啦。我们的南河粉啊，就是那些那个海鲜的蛤蟆啊，那个虾子啊，还有肉，就是有的地方卖就不一样，有的地方人家加的。有的没有，澳门是卖就是比较健康的啦。另外，店家的越南海鲜炒泡面也很受到欢迎，因此业者也将原本的早餐营业时段往后延长，变成早午餐时段。希望到访的每一个人，不管台湾人或是好姐妹，都能品味到最实在及饱足的美味餐点。屏东新闻不停张志豪采访报道。品尝完美食，接着要带您去吃冰品。炎热的天气，大家都喜欢清凉的感受。为了要提供到访游客有清凉消暑的舒适，南州有一家香皂亲子观光工厂就推出了季节限定的消暑刨冰，采用屏东在地新鲜水果制作古早味的凤梨刨冰、新鲜芒果冰等，意外的爆红，成为到访游客必点的消暑圣品。您的新鲜芒果刨冰好了。哇哇哇！这新鲜芒果搓冰，除了有当季仔藏红的美味艾文铺满整个搓冰，还有独家调制的芒果酱跟芒果冰淇淋。南州这家香皂亲子观光工厂特别在夏季推出季节限定冰品，希望获得游客青睐。南州这边我们园区就是算亲子观光工厂，所以小朋友也会喜欢吃刨冰或冰淇淋之类的，所以我们才特别增设这些品项。以新鲜水果制成的冰品不仅美味可口，且清凉消暑，不少到访游客一定会点上一碗品尝，大赞美味。好吃，你知道吗？纯天然的那种感觉哦，入口，然后它的这个冰啊，就入口即化，跟外面的冰完全不同。而且它用的是当地的水果。对对对，有那个，因为我听朋友说嘛，啊，这个地。屏东，我是从北部过来的嘛。那我朋友说，这个屏东这边出很多的水果很好吃。那我第一次过来，那我一吃，哦，真的超赞的，你知道吗？这个果干呐、啊，哦，做的又很美。那从口感上，从色泽度上都一级棒。很天然，很绵密，而且我是在地屏东人。然后我们现在是屏东的那个，芒果盛产期，所以说它。这样子水果冰再加一个冰淇淋，吃起来冰淇淋又是很滑润、很绵密，所以口感真的很好、很赞。业者强调自己也很喜欢吃搓冰，因此也投入研究制作美味搓冰，包含店家最热卖的古早味凤梨搓冰以及新鲜芒果搓冰等，都是独家特制。其实我自己本身也很喜欢吃搓冰，那可能我现在就是做比较偏日式的那种日式刨冰这样，那。也是选用一些屏东在地的食材，包括柠檬、芒果、凤梨，对，那等我们就是自己的酱料也是自己熬煮的，包括糖水啊什么的。期盼藉由创意冰品，希望不仅是提供亲子工厂场域更多元的服务，也能让这消暑且美味的清凉冰品成为吸引游客的一大助力。屏东新闻不一定张志豪采访报道。近来有许多的特色咖啡屋成为人气讨论话题，继续要带您到屏东市，在万年溪畔的老房子当中，有一间英式风格建筑的咖啡馆，除了有业者亲自烘豆的各式咖啡之外，还推出了限量手工甜点，让顾客在悠闲舒适的环境当中享受惬意。业者亲自烘焙的咖啡豆让店里充满咖啡香，加上现榨的柠檬汁，不刻意溶解砂糖，品尝咖啡时吃得到脆脆的口感层次，这杯西西里咖啡变成必点的招牌之一。因为我觉得他们的西西里咖啡很适合夏天，因为喝起来就是口味酸酸甜甜的，而且味道很重，然后那个咖啡的层次也不错，然后味道也很香，所以我还蛮常来的。咖啡馆还推出口感绵密的比斯吉，吸引顾客远从高雄来光顾。
我是高雄来的呢，哎、欸，我得常常来啊，山上啊袂介甜啊，啊就很好入口啊。比斯吉的话是我们店里还蛮热卖的甜点，那它就是我们坚持每天限量制作，然后就是每天只有限量六份，那它的口感有点像面包，然后跟蛋糕之间的那种酥软口感，那比跟那种司康比起来，它就是比较湿润一点。那我们也会搭配果酱让客人来做选择，那就是很多客人就是常常中午就是订不到，所以就是要早一点跟我们预约。咖啡馆藏身于万年溪畔的老房子中，重新翻修后搭配装潢设计，让人在品尝咖啡的悠闲时光里多了一份怀旧氛围。第一次来，然后是在网络看到，然后就觉得哎，屏东怎么会有就是一个这么漂亮的店，然后就是很少见到，然后装潢的也很就是很干净、很明亮、很舒服，然后所以就想说可以来这边就是用餐看看。很干净，然后那个用餐的那个气氛还不错。业者说，因为特别喜爱英式风格建筑，期盼透过老屋变身新建筑，营造国外品味下午茶的气氛，提供消费者轻松自在的用餐环境。屏东新闻施欣婷、张志豪采访报道。喝咖啡、吃甜点是不少人生活当中的小确幸。继续要为您介绍的甜点店呢，是位在屏东市，小小的一家，人气却很夯。这一家店的业者他本身很爱吃，所以就自己钻研学做甜点，推出了这一个黑糖珍珠、巧克力香蕉等口味的舒芙蕾，还有抹茶、水果等口味的千层蛋糕，让不少甜点控一试成主顾。而店内独树一格的装潢特色也吸引网美上门打卡拍照。业者将舒芙蕾烤至金黄色，微焦的香气顿时弥漫在空气中，舒芙蕾吃起来口感细致绵密，不管是淋上黑糖珍珠还是制成巧克力香蕉口味，都是吃过的饕客极力推荐的甜点选项。我觉得它很绵密，然后吃下去很香，你就算没弄到巧克力酱也觉得很香，好吃的。我也是网络上看其他网友介绍的，对啊，就是他们也很推荐，而且我已经扑空好几次了，每次来都卖完了。珍珠其实就是因为我个人还蛮爱喝珍奶的，然后我超不喜欢果糖类的，所以我蛮热爱黑糖的，我就觉得黑糖跟珍珠才是最搭配的这样子。业者因为爱吃，无师自通学做烘焙，花了不少时间研究原料比例。由于现代人重视食安问题，业者也特别留意食材的选择，希望让消费者吃得安心。我在食材上一定选择安全，因为我的小孩一定会吃到，我也会吃到，然后客人也会吃到，我就觉得就是心安理得的做生意这样子。来这边的客人也有就是一些烦恼或什么不开心的，他纯粹只是想要借由吃来找到慰藉，然后我希望就是他们吃了我的甜点，就是至少还能有一些开心的。抱持与顾客分享美食的心情，业者除了推出舒芙蕾之外，还有各式各样的千层蛋糕，也是深获消费者喜爱。好吃的话，像之前第一次吃是吃到抹茶千层啊，我之前是不喜欢吃抹茶，是因为它有很苦的味道，还有那种重香精。可是在这边吃的话，啊，吃完它的抹茶味不会残留的很久，就很感觉很天然，很好吃。连不喜欢吃抹茶我都喜欢吃。现在客人的味觉都非常的厉害，因为我的抹茶真的就是用日本抹茶，但是市面上很多，甜点店或者是一些蛋糕店，他们抹茶可能在食材方面没有那么的好。除了甜点吸引不少甜点控之外，小店里独树一格的装潢设计带有些许的怀旧感，让许多网美造访拍照打卡。业者说，店内空间虽然不大，但反而更容易拉近与顾客之间的距离，大伙享受美食之余还能聊天说笑，分享心事，而这也是让饕客一再上门光顾的最大原因。屏东新闻施欣婷、刘建荣采访报道。今天的节目，若您对介绍的店家有兴趣，可以上到 YouTube 来搜寻屏东美食 APP， 掌握店家资讯。谢谢您的收看喽，祝您一切平安顺心，我们下次再会。